活动型煞气四处跑，令主持人花容失色。可是太夸张了，刚才都是跑过去的。老鼠，你这样有料，你鼠哦。他那边三代同堂，整个排队跟着你这样在你前面走过去。我们时常讲一句话：喜喵气嘎嘣的，这个老鼠的代表他犯小人的意思。